屁屁虾的，我还没吃过呢，我这碗。凭什么？我没吃过屁屁虾，我要吃。我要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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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吃。原吃了，原吃。我这碗，我这碗。哦，还是我也想要听到皮皮虾呢。那我肯定就是小小米了嘛。没事，小小米也可以。哎呀，原来这下面有虾滑耶！好真香啊！好真香啊！真香！还是我皮皮虾好吃。啊，那个只有空腹